百奇 Dory Birch 2018早秋系列 Dory Birch 早秋系列汤利百奇 Dory Birch 2018早秋系列 Dory Birch 早秋系列汤利百奇 Dory Birch 2018早秋系列 Dory Birch 早秋系列清凉微风拂过树叶沙沙作响，蒙蒙细雨润湿地面如潺潺溪流，虫鸣在午后持续不断。夏去秋来，大自然奏响专属乐章，而汤利百奇 Dory Birch 也以明亮色块与大胆撞色演奏秋日色彩协奏曲，吊带雪纺长裙、丝质衬衫、修针连衣裙、针织开衫及配饰系列以拼接元素、醒目颜色、简约线条弹奏浪漫序曲，在天高气爽中带来非凡趣意。五彩斑斓的明亮色泽在飞舞的裙摆之上交织出一篇秋日歌韵，纤细肩带悄然留住渐行渐远的夏日光景，醒目色块勾勒出的婀娜身姿在美妙乐符中来回穿梭，廓形衬衫与手带在明快色彩的映衬下为这篇协奏曲增添无限魅力。悠扬竖琴伴随优雅提琴缓缓响起，饱含着丰沛情感的乐章拉开序幕，复古针织衫与色彩明艳的拼布携手吟诵浪漫散文诗，摇曳步履之间清风微拂拼接长裙，画下趣味音符，随手扣上一顶趣味宽檐帽，迎接凉爽节气，在恬淡时光里让心中旋律肆意流淌，精巧木乐协玩曲全是多彩曲谱，送来一片别样歌言，轻盈羽毛如花瓣悄然坠落，轻轻吟诵着一曲色彩世界里的曼妙诗歌，与夏日艳阳道别。陈嘉桦，带了陈嘉桦，带了陈嘉桦，带了新晋声乐导师，带了陈嘉桦，身着汤利百奇 Dory Birch 拼色衬衫参加创造101节目录制，明亮色块唱响优雅自信，展现迷人风采的每一面。古力娜扎 LOFICIL 七日刊焦点明星古力娜扎乔欣 Local Girl 乔欣佟丽娅 Cosmopolitan 七日刊 Cosmopolitan 佟丽娅周冬雨 L 八日刊 L周冬雨自信美丽的佟丽娅以一袭 Dory Birch 吊带长裙摇曳走过炎炎夏日，人气演员娜扎也身着同款长裙拍摄杂志大片，青春洋溢的乔欣与鬼马少女周冬雨则别出心裁，以 T 恤混搭优雅长裙，拼色元素映衬出或清新活力或摩登妩媚的独特气质，如人面桃花在夏天盛放。新图片来源时尚 Cosmopolitan YOHO GIRL L 时装 LOFICIL